世界上最开放的帝国是哪一个？答案是盛唐。盛唐是一个非常开放的王朝，典型的例子就是重用异族人士甚至外国人士。现在的某国虽然号称世界上最开放的国家，但是对于非欧裔人士采取发代后才能在政府任职的政策，这比我们的大唐差之千里。政治上重用异族和外国人，任何一个帝国开放必先十次政治，盛唐也不例外。盛唐在政治上非常开放，最大的表现就是敢于重用异族甚至外国人士。据统计，唐朝的宰相有29人是外族人。大唐朝最著名的异族宰相是长孙无忌。长孙无忌，字辅吉，鲜卑族，唐初宰相。贞观年间，无忌历任左武侯大将军、吏部尚书、尚书右仆射、司空、司徒等职位，并封叫国公，在凌烟阁功臣中位列第一。他本人最大的功绩是在贞观律基础上主持修订唐律疏议，成为古代中国非常完善的一部法律。长孙无忌图大唐朝曾经有一位外国人士被任命为大德度，这就是来自波斯的王子贝穆斯。贝穆斯其父为波斯萨珊王朝末主，当时大食阿拉伯人东侵。贝穆斯曾经于公元638、公元639年、公元647以及公元648年四次向当时的唐朝要求提供军事协助，但都被时任的唐朝皇帝唐太宗拒绝。后来波斯灭亡，王子东逃，大唐收留了他，并曾任命他为波斯的都府都督。军队重用异族和外国人是一个国家的军队是保障这个国家安全与稳定的根本，如果在军队里也敢于重用异族和外国人，那么盛唐的气魄一定大得不得了。而唐朝军队恰恰就是一支融合了各少数民族的混合部队，除突厥、契丹、高丽等少数民族外，甚至还夹杂着大量波斯人。唐朝军队中涌现出了许多杰出的少数民族将领，比较出名的有突厥人，有阿史那斯摩、哥舒翰、契勒人仆固怀人、契丹人李光弼、朝鲜高丽人高仙芝、黑赤唐之等。阿史那斯摩是东突厥贵族阿史那多六舍之子，协力可汗的兄弟，在对待唐朝上他主张对唐友好，后来降唐，为民族融合做出巨大贡献，本人也成为大唐名将。哥舒翰据守边关图哥舒翰，突骑实习突厥别部首领哥舒部落人，最大的战功是在天宝八年公元749年发动石宝城之战，率陇右河西及突厥阿布斯军以死伤数万人的代价攻占石宝城，大获全胜。仆固怀恩，体类仆古部人，唐朝中期名将，因与回纥关系良好，本人最大功绩是在安史之乱中曾出使回纥借兵，大破叛军，故与郭子仪、李光弼并称中兴三名臣。李光弼，瀛州柳城今辽宁省朝阳人，契丹族，唐朝名将，左羽林大将军李坚洛第四子，本人最大功绩是参与协助郭子仪平定安史之乱，任天下兵马副元帅，战功推为中兴第一。高贤之，高句丽人，大唐名将，黑齿长之子恒元，扶余人，生于百亿，大唐名将。唐高宗总章二年669年，唐朝将玉图开放的原因，盛唐能够海纳百川，首先与其强大的国力是分不开的。衡量一个国家强大程度的数据主要有面积、人口和经济水平，我们就来衡量一下盛唐的实力。大唐的面积不断发生变化，但是前期和盛世时期平均值在1200多平方公里，仅次于元朝。大唐的人口在开元时期达到高峰期，根据通典识货典的记载，唐代国家控制的户口由神龙元年705的615万户，到开元14年726增加到706万户。天宝十四在755安史之乱爆发前大于极盛，即有891万余户，5291万余口，
这是登记在国家控制的户籍上的户口数。实际上即使在天保时期，国家控制的户口达于极盛时，仍是浮浪日众，版图不收，未登记的已户占有全部户数的三分之一。最高的估计认为天保末唐大极盛时期的户数在2000万户，人口达到 1.4 亿。大唐的耕地面积和单位面积产量也达到一个比较好的比例。人均粮食占有量达700市斤，这就说明盛唐的经济水平很高。唐人供了土土，盛唐能够海纳百川，同时跟盛唐是在多民族与国际间经济政治文化交流的空前扩大有关。唐朝是建立在300多年国家大分裂民族频交流的基础上，汉族、匈奴族、鲜卑族、契丹族各族交流非常繁多。唐建立后奉行开明的民族政策，进一步促进各民族交流与往来。同时唐朝在国际间的政治经济文化交流空前扩大。唐朝能够海纳百川的第三个原因跟唐朝的建立本身就是民族融合的结果有关。唐朝的开创者唐高祖的母亲独孤夫人和夫人窦氏都是鲜卑族人，黎世民自己是个混血，夫人长孙氏也是鲜卑族人，可以说唐朝前三代都流着鲜卑人的血液。这种混血造就了唐朝统治者的开放心态，既然自己是混血，也就毫不忌讳的重用异族甚至外国人士了。唐高祖李元图开放的弊端，所谓有利就有弊，开放的政策也是如此。大唐奉行开放的政策，重用异族也带来了巨大的问题和严重的后果。最大的问题与后果就是安禄山的叛变。天宝十一年公元752年，安禄山勾结史思明在范王发动叛乱，史称阿史之乱。结果唐朝用了8年时间方才平叛，不仅耗费国力，同时还遗留下严重的藩镇和军委大不掉之势。好端端的一个盛唐就此走上了衰败之路。文牛一打参考文献，新唐书文字由历史大学堂团队创作，配图源于网络版，权归原作者所有。